要不你听一下我狡辩？就是今天我有2个好消息要宣布一下。哇，什么好消息啊？哦。第一个呢，就是昨天晚上吃饭的时候，老板不是说订了一家海边别墅嘛？然后呢，我也在想，你们工作这么久了，也很辛苦了，也可以带你们去海边度假玩1天。这么贴心。然后呢，我们晚上会在别墅那里过夜，然后第2天我们再回来。这样子大家也比较舒服，不用那么赶路程。那第2个好消息呢？刚好放假，然后呢，我也约了灿叔玩1天。真好，灿叔也来呀！对啊。这也是好消息。怡姐，你不能够让灿叔工作的时候就想起他，是吧？玩的时候就不要人家，对吧？不是，就之前我经常在他后面偷偷说他用油多，因为我怕他回来把我怼死。今天晚上你们就不用煮饭了，因为大家出来也可以放松一点。然后我也订了一家海鲜的饭店。哇，海鲜大餐哎！不用啊，老板娘。我们都去到海边了，那个刚上岸的海鲜不是更新鲜吗？而且也比去外面吃实惠，我们可以在那里煮着吃啊。哎，晴姐，难得就大家一起出去玩一下，就不用煮了，很浪费时间的。没关系啊，你们去玩啊，我来煮就好了。没事，到时候我帮你一起。把海鲜比较容易一点的。这样子，行，你们就玩得开心点，因为一整天时间也有时间出去玩的。我们老板娘，那我们去那里过夜是吧？那我先去帮你把那些衣服啊、沐浴露什么的收拾一下。哦，也行。我跟辉哥一起商量一下，收拾点餐具过去，可能帕兰那里没有。哦，这样也行。怡姐，哎，你记得帮我把这个牙刷带上啊。别墅那里没有牙刷吗？我这个不一样的，我前几天不是刚补了牙嘛，然后呢，医生说刷到补牙的位置那个力度要轻一点，所以呢，我就特意换成了这个笑容家 F10 Pro。哦，看起来好高级的样子哦。是啊，它放牙齿上啊，自己就会帮我自动识别不同的齿面，力度大小可以自己调，然后刷干净。因为它里面的仿生芯片啊，可以1v1定制专属模式，不用我操心，而且啊，刷头刷的特别舒服，不会打牙，不像其他电刷光会嗡嗡响不工作，吵得头疼还刷不干净。那你就帮我带着啊，然后你随便拿1、2套换洗的衣服就可以了。好。灿叔来啦！哎，晴姐你好。哎，你好，来了。怎么样，在公司还习惯吗？还可以吧。对呀，公司都是那些99末00后的弟弟妹妹们，他们都挺好相处的。是。你知道他们给我发信息说，哎呀，晴姐，虽然你给我做了几年的饭，但是灿叔来了以后，我就要背叛你了，因为灿叔做菜太好吃了，我都要过奖。我都要吃醋了。那你在这里怎么样？还好吧，就是大家有条不紊的在这里进行那些家里的工作这样子。对啊，那行，习惯就好了。我们现在收拾点餐具啊和配料，然后直接去别墅那边今晚做那个海鲜大餐。好，行。听你安排。宝仪在哪里啊？宝仪在哪里？怡姐没看到她。怡姐好像在楼上帮老板娘收拾东西。收拾完了是吧？回家要不要帮忙 OK， 等一下帮搬一下就行了。我们出发啦！放起来喽！意思就是说我把160，我首先澄清一下，我净身高是1.66米，然后只有120斤，120斤。你过来一下，你过来一下。你说啊？不是，你就在这里站着，那个身板都跟那个承重柱一样宽啊！你跟我说120。最好是有去海钓。海钓。是啊，自己钓上来自己煮。是啊，钓完都变成黑炭了。主打是娱乐就可以了。就是啊。灿叔，你在公司还习惯吗？还可以。不过我看了你的视频，我觉得我也要流口水了。虽然我们家也好吃。不是啊，老板娘，你天天不是去那里蹭饭吗？我没有天天了。那你中午的那段时间去了哪里？偶尔。老板娘就是偷偷去吃灿叔的手艺了。人家你这样子说不行啊，叫老板娘怎么去偷去？人家去上班，叫人家去偷去上班，是吧？他闻到了灿叔的那个菜味道，他就跑上去了。公司是自己的，去那里家人去
饭不是正常的。你是不明白我的意思，因为老板娘她说一边要减肥，然后一边又偷偷去你那里吃你那些那么油腻的饭。你居然狡辩了你？没有，主要是我是狡辩来的。我两边都支持一下，是吧？灿叔我也支持一下，你们我也支持一下，而且我觉得可以换一下口味。你可以游泳啊！但是没有带泳衣过来，撞死了！再说小心你的老骨头。我这种就是小孩子玩的那些词来的，很浅很浅的这种，对，这种很浅的。小了一点点，先把它打开了，没有照头，就帮我拿电池里的。哎，辉哥，我们一起去选下房间呗。不用了，你今天晚上也要睡的呀？我睡客厅就行了。灿叔，我们选一下房间啊。调色的给你啊，好吧，我们4个女人去选的是。好，这个挺好的，这个风景很好。对啊，老板娘，我好喜欢这个房间了，要不我和晴姐住在这里吧？不用了，我等会看一下那边，我看楼下有个房间挺那个的，不进厨房，早上早点起来就不会吵到楼下。对啊，这是2楼出来可能会有声音吵到，我觉得楼下的房间也挺好的。我已经走到最好来了，爸爸来了没？爸爸来了，爸爸来了。今天这么漂亮吗？小公举来海边了吗？他看到那个游泳池好兴奋哦。是吗？对啊，等一下和你去游泳。对啊，等一下买个游泳圈给他在那个游泳池那里游。他是从小就喜欢游泳。爷爷来了，爷爷来了。男生怡姐啊，你不是说你来一首，来一首。不是我开玩笑的，你当真了？来一首普通话的。好，普通话的呀。啊，对。怡姐跟辉哥合唱。对，我唱不了。辉哥会唱什么歌？我要向前飞，你是小小的玫瑰。我真的不会唱了，不是假的。走了是一样，明天还要比你快乐歌。爱你唱首歌，听我说谢谢你，谢谢你，只有你，世界更美丽。我们一起去市场逛一下。去买枪啊！妹妹，你衣服这么好看，让我穿一下好不好？我在想要不要给妹妹带这个去，她那么怕热。那我来拿着吧。但是不是拿，是吹我妹哦。我知道。没有什么看见路口红灯一直闪，它像眨眼的小太阳，乌云还挺大胆，冰在头上吹不散，我抓在手里捏成棉花糖，什么烦恼不能忘。你刚刚说你老公在卖内衣了？我说我公公，你听错了。哦，公公是吧？对。我想着你不是没结婚吗？哪来的老公？是没有结婚啊，我哪来的老公？真的是。辉哥，我们完全就是那种兄弟情啊。这个我觉得挺适合妹妹的，妹妹，对，你就可以去玩水了。噔噔噔噔锵，噔噔噔锵，噔噔锵，噔噔锵。好欣赏一秒迷迷糊糊的浪漫，只要一觉醒来，床单洒满阳光的。要不要我帮忙做点什么呀？你就不用了，你在外面休息跟他们玩就行了。你这样子啊？我在等怡怡睡醒，带她去游泳嘞。好，带她去那个游泳池边来游泳哦。辛苦啦。
觉得这里的景色挺好的，对吧？嗯。里的开朗，打扮平凡的日常。我们的陈依依带着我们跳上美丽的海陵岛，一起去上海边去玩。少还有温柔的眼光，还在夜里看月亮，心情谱得再慢，也要留一扇天窗。岁月很长，绝月已幼死。你看小狗在叫，树也会笑，风声在呢喃，不如好好欣赏一秒迷迷糊糊的浪漫。只要一觉醒来，窗台洒满阳光的温暖，不去想，不必想，不用急急忙忙说一个答案。你愿相信什么，就把世界看成什么样。偶尔难题加点重量，越要轻轻地旋转。走一无论小小的狂欢，笑就好，哭也好，今天就是明天最好的陪伴。笑就好，哭也好，自己就是自己最好的陪伴。时光轻往下，穿过老街巷口，烟火晚霞，门前那条路还在等吗？还在问吗？我太赞，君啊，那欢泪鸳鸯寒。他说奶奶会等孩子回家，若你能遇见他，要他别怕，沿着回忆的花追赶远下，想放学了，只是贪玩，车没出发。能不能不做大人了？有颗糖就开心的年华。等一下，请等我一下，岁月笑着扬起手中沙。站在路旁挥手不说话，变作沿途微亮的灯火，温暖万国。好丰盛的海鲜大餐了，你坐这里吧。花姐坐呀。没有，因为桌子太小了，不然还能再做多点。哦，再做多点是吧？先消灭几个盘子，这样就可以了。你装点饭吧，一人装点饭吧。好，海鲜大餐开始。会不会饱了？我觉得你们太厉害了吧！真的好吃。中午的时候你们说那个厨房那个有限制，然后你们还煮出这么大、这么厉害的海鲜大餐。主要是好棒，看书厉害。我真的觉得你们好棒。没有，如果是条件好一点的话，可能会更快更好一点。我觉得无论在什么艰难的场景，仓鼠都是能够做出一些很好的结果出来。没有，我也觉得惊喜，好棒。没有，本来今天说带你们过来度假了，结果你们都在厨房那里忙。没事的，我们中午出去买菜的时候也看过海景，也顺便逛了。
不是我有点心虚，我不太敢说。心虚怎么是心虚啊？战哥家也镇住了。没有。不是那个厨房太小了，今天其实真的没有怎么帮忙，而且偷偷还去游泳了，所以有点心虚。不用说的那么难听，偷，我们就正大去游泳。我跟你说，于姐真的很聪明。于姐在游泳的时候呢，依依在睡觉，然后呢，等一醒来，那个水都凉了。我觉得于姐那个时间游泳刚刚好，那个温度。因为它有太阳晒过，那时候还暖的那个饮食。对啊，你看，对。没有，不用心虚，今天本来就是带你出来玩的。对啊。对，做自己。是的，也是我说要在家里煮的，对，本来大家都是出来，是我要说要在家里。真的辛苦你们两个了。没有。对，那个关键出来，关键是出来大家玩得开心，吃得开心，对吧？啊。那上叔今天你开心吗？我开心啊。那你可以不怪我看到你们吃得开心，我就开心啊。那你可以不怪我天天说你用油多吗？其实我用油我也不多，对吧？好比你这个蟹，对吧？我第一次用油我都用一个盘，用完了我都会用一个盘子装了，以后还是拿来炒菜用的，是吧？其实我觉得怡姐还挺好的，不打自招。你如果能再好一点，就像灿叔啊，道个歉，误会了人家用油多，对吧？是的，灿叔对不起。不用道歉。我觉得我自己也感觉煮菜也是确实是用油会多一点。没事的，这些都是小问题啊。而且我觉得灿叔他用油，他是就是控制的恰到好处的那种，你吃起来完全不会有油腻的感觉，真的是恰到好处，真的。我说我都不知道怎么用言语来表达，但是下次可以邀请一些粉丝来试一下，是吧？像今天的菜就不是那么油多。今天条件有限，有一些是白灼的。是没想到他这里没有明火。我觉得是怡姐看到了灿叔求生的欲望特别大。没有那么无法无天了是吧？会收敛一点是吧？要告诉一些网友，其实我们是很和谐的。那中文很好。对，网友可能对怡姐的误会有点大。其实我们是真的很和谐的，但是不知道为什么拍出来就是那样的。偶尔唱歌也会怼一下你，就这样。你关键是看天气贯穿这个问题引起了，还说贯穿是一门学问，这个引起网友很大的。可是这个真的很重要啊，灿叔。不是。你看今天我们全家出去了，然后。不是你不知道，老板的别墅装了那个智能家居系统的，远程遥控的。他说你那么清楚的？我当然清楚啦，看到天气要下雨，老板会拿出远程遥控，自动关窗、关灯，什么空调什么的。你天天去别墅那里偷看吗？我不偷看。那你怎么知道？反正我不告诉你，反正我知道。那肯定是你没有看老板以前的事情。老板之前刚开始装别墅的时候都说，人家那个系统老板根本就不需要开窗。老板那个这样子的吗？新风系统都花了10多万了，是吧？你之前有没有做过功课啊？可是不用你看天气关窗的。那我去那里看门行不行？那不怕有小偷去那里偷东西呀？真的是。你有你的道理。反正我理解你是狡辩。要不你听一下我狡辩。